面不是糖啊，是宝藏。加布腰带联动骑士宝藏，不是会模仿他们的腰带叫声吗？这次我整来了骑士宝藏第1弹和第2弹，这么2条，他妈6个宝藏花了我不到200。这说实话啊，这种袋装的包装方式对玩具来说还是蛮新颖的。这个就是那个地奇的宝藏还被捆绑住了，应该是怕运输的时候自己就炸开了。算了，到时候咱们一块来看细节，咱们来快速的开箱一下。哟，这一撕像极了我撕自己刀枪刺的时候那种感觉。哎呦，你看这宝藏建成一排排，真可爱呀，想捏死。那咱们从谁开始联动好呢？那必是我入坑的第1部假面骑士狮王吉欧开始。然后就是我入坑的第2部假面骑士Decade 地奇，我这是做了什么孽呀？我这是。其他的骑士宝藏在路上，关注我，持续看骑士小宝藏。